当我们的空调不制冷了，室外机又是在高空的情况下，我们怎么样快速的判断空调压缩机有没有启动，雪种够不够，室外风机有没有转动？今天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用的办法，那就是使用一个这种测电仪，我们把空调原来的插头给它拔掉，然后插上我们的这一个测电仪，最后再插上空调的插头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实时监测空调的运行状态了，可以检测空调的功率、电流以及它的耗电量都可以。比如我们现在想知道这台空调它外机有没有运行，那么我们给空调开机，这样子我们再去观察它的运行电流。现在运行电流是2.6、2.7安左右，缓慢上升，说明外机压缩机已经启动了。3点多安，正在缓慢的启动中。我们还可以查看它的耗电量，以及它现在运行的实时